사연이시잖아. 우리 조리야 다 지켰대만. 주메이요 건지나. 와, 니 건. 아무것도 입에 담고 싶고. 마나 몰라요, 小王子. 이 저건 빠빠시 쇠주. 이대도 부쇠. 내꺼 이렇게 날 걔가 영원히도 너꺼 요대한테 我讲那爸爸是小王子，因为伊想讲，伊是真查甫的，是小知名哦。我不想要甲这个消息，当作是一个惊喜送予你。你讲，你证明，你还要呢？ 也想起你的错了，可可你今天都打到你家过，你还记得吧？你讲你的破，我不忘记你的事啦。 你讲那边几个傻狗也稳住，你讲你们个小王子生出这弟弟妹妹，你还记得吗？你讲的话，小王子都有听着。你们那种声音，你那声音我跟爸爸跟你生气，你可以跟爸爸解释。 爸爸，你还是小气，你跟妈妈的，爸爸坏坏。啊！老公，你有看看电话？爸爸坏了呢。 看这情形，要赶紧动手术。第一，权威到位，决定要甲平头
回到的时候，我来知影恁家属的决定。我讲放我呀，我自己行就好啊。你不是爱去埃及骑骆驼？我讲后加只骆驼哦，可能载你一个人去啊。好啦，我就算啦。啊，对对对对，我讲，哎呦我去，春宵一刻值千金啊，没跟他告诉你。我是讲老婆，真正今麦无人会当吵来，我马上好美梦成真，终身娶到这大小姐。春宵一刻值千金，点无你怎样怪厉害？哎，我就听，卡进去啦。我要跟你讲证书。哦，什么证书？比咱的洞房花烛夜更重要啦。要有耐心。就是因为今仔日是上重要的日子，所以我才想要即马跟你讲这的话。看你这认真，好，每一年吼，我用认真真足听啊。你听好。嗯。老公，多谢你，在我上绝望的时阵。出现在我的生命中，认识你迄天，我站伫个顶楼。虽然我无打算要自杀，但不过迄个时阵的我，我认为我害足济个人，所以我目睭受伤看无，迄是天公赔予我的处罚。因为我伫个黑暗的世界，是比死搁较艰苦，我就是讲。那就是我的报应，老公，是你给我继续活下来的希望。不叫你，真正敢那重生赶快。老婆，我都拄到你啊，我袂输呐。用心投胎做人同款啊！你知影无？还袂拄到你之前啊，我顶下亲像啊，迄长线的风吹，你天顶安尼飞啊飞，飞啊飞，嘛毋知要飞去倒。我某廖总讲啊，这是自由自在。原来我根本就毋知影讲我目标伫底，一直到拄到你啊，是你把我的线砍掉的。慢慢啊，捡，甲我捡过来个身躯边，好安定落来。所以我决定啊，我袂爱念条条，我嘛永远永远袂阁离开你这個大小姐。念念条条，我有准备礼物要给你。礼物咯？嗯。等你哦。嗯。哦，哇，帅气的男表哎哎！我送的不是手表，我送的是我，我后半世人的时间。我拄则毋是有甲你讲过，我重生是因为你，所以重生的我，甲我的后半世人，就交予你了。爸，你金口甜丁过来陪我。我真的足惊的，爸，你紧打电话给伊啊！爸爸，我都找到伊，今嘛无人，我都找到伊。肯定一定比起来，哎，足歹的，伊就该安尼创电话，等伊出现哦，爸，你一定要好好教示伊。伊袂出现啊！伊已经死啊！谭丁哪有可能死啊？恁大家讲，谭丁卖佳云欺负江凤姐用，一只餐厅都叫人包围，谭丁为着要保护佳云，伊家己的命煞保袂掉，这毋是命梦。丁身上的物件是医护人员交我的。
是，不是你还真强诶。不可以，不可以死啊！手表嘞？什么手表？我送我店里的手表。讲好啊，那是代表我后半世人的时间。我甲我阿良心交给伊啊，你的手表嘞？我无收到这样物件啊。他的店里一定不是。你讲，伊会盯上我后半世人，是伊家己讲的。是伊讲的，妍希，你别安尼啦，爸爸看到你安尼足艰苦的。那是真的，迄个手表，天顶上明明的，伊无可能白落来的。无听到，伊无炸出来，嘛有可能是受伤的时阵拍无去，手表无倒来，无代表伊还阁活的。你爱面对这个事实好无？迄不是事实。天顶一定会回来的，一定会回来的。妍希，你莫再讲莫惊条话啊！我无要听。